血，然后声音大小也是别人说，你声音比较大那样，也没有什么症状，也没有什么那个，自己不会觉得。临床发现，在台湾50岁以上的成人，90%都有打鼾的症状，轻者只是吵到枕边人。因为国内研究指出，打鼾的人罹患高血压和心血管疾病的风险，比起一般人高出2到3倍。它这个声波的震动，它容易让这个颈动脉的内皮产生这个受伤的现象。血流通过的时候，动脉粥状硬化这些斑块就容易沉积，所以颈动脉内皮会先增厚，将来发生这个心血管疾病，比如说脑中风、心肌梗塞，会比一般人要的高。像是吸烟、肥胖，随着年纪增长或是仰睡，都容易造成打鼾。提醒民众，如果发现打鼾声忽大忽小、音频特别高，或是睡眠品质差，建议寻求医师协助治疗，才能好好安稳睡觉。大爱新闻吕思萱、万家宏台北报道。好，至于按摩又为什么会导致中风呢？原来是我们的脖子是很多颈动脉经过的地方，但是这个地方呢，皮肤又特别的脆弱，万一在按摩按压的